绑紧了，这边头戴安全帽，留着一头长发，身材娇小的女子在一旁做指挥，监督员工搬运10吨重的钢缆。到时候装到船舱去的话，就放到海底。处理船只机械问题，每一个细节都难不倒她。她是文妮娜，原本在台湾担任翻译志工，但4年前老公突然过世，现在的她是基隆一家船务公司的老板。那我就想说，他的心血都在那边，然后我就想说，好吧，试试看。只是一个女人家底下将近50名男员工，有时候要爬上船只处理不懂的机械问题。原本不被看好，但是她坚强起来，把一切都扛下。大家都很会问说，你到底会不会？我真的很老实回答，我不会。他说你不会，你怎么样做？我说我有一个很好的团队呀。承认自己的不足，但凭借着带人要带心，不让员工吃亏，让他们能温饱顾好家庭，成功让公司转亏为盈，也还清债务，换来的是员工的尊重。跟他合作成功，大家都按赞。蜡烛多头烧的她，放弃在越南的饭店事业，再来台湾12年，没有埋怨，为家庭付出，让婆婆好感动。我希望她以后会过得很好的日子。虽然不舍儿子走得太快，文妮娜要撑起儿子的公司，婆婆也不舍，只好分担照顾3名孙女，做她的后盾。我一来就是觉得就很适应，就这样子，我就好像我上一辈子是台湾还是怎样。的确，文妮娜的模样就像是台湾的本地人，面对再多的困难，总是笑脸迎人，勇敢向前看，把家庭、工作都打理好。她甚至被推选为基隆国际青商会副会长，未来要带领更多的台湾青年开创事业，学习她不向命运低头的毅力。